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来维修一个电动工具。这是一个醒狮牌的充电式电动圆剪刀，就是一个给裁切布料用的电动工具。这个工具现在我已经全部拆开了，主要的故障情况就是按开关没有任何反应，拆出来检查发现是电机损坏了。本来想直接买个电机更换的，但是没有找到合适的，最后把电机拆出来检查，发现是碳刷坏了而已。更换碳刷比买电机的费用便宜多了，所以就买了一个碳刷回来更换。之前是没想着录视频的，但是想着更换碳刷的话，可能一般人都没更换过，所以就录个视频给大家看一下。现在我手里拿的这个就是新买的碳刷，接下来就一起来看看是如何更换的吧。接下来的视频我就不解说了，大家看视频就可以了。曾梦想仗剑走天涯，看一看世界的繁华，年少的心总有些轻狂，如今你四海为家，曾让你心疼的姑娘，如今已悄然无踪影，爱情总让你费了一点点时间，反复调整了几次才把碳刷跟后盖装好。后盖原来是靠外壳固定的，拆后盖的时候已经把固定点给破坏掉了，现在只能给后盖两边焊点吸固定了。电机碳刷装好以后，接下来继续组装。走在勇往直前的路上，花费了10几分钟时间，现在终于装好了。装好之后，整个机器就是这个样子的。接下来就来装上电池，然后测试一下看能否正常运行。装上电池，按开关，可以看到现在前面的刀片已经转动了。不好意思，前面视频刀头装反了，现在重新调整了一下刀头，应该开关的位置跟刀头是平行的，前面把开关装到上面去了。好的，视频到此结束，感谢大家观看。